他要进盘要接了端子上嘛，他要最后他要拨线了，手到端子上嘛。那通常他进来以后，他一般我们的习惯就是说，这进来以后要往下绕以后再上去，这样再去接的话，第一个是说以后万一有施工上有的话，大家可以有个空间距，否则你的腰线绷得很紧的话，要重拉线。所以留留一个鱼。第二个是说，你这样要为什么要下来再上去啊？他没有 stress。 否则的话，你一下拉就刚好的话，它有拉那个 stress， 你以后会出问题。所以真正一个拉线的话，它进了盘内啊，它一定要走下来走上去，这样子让它没有 stress， 所以它会留一点空间。但是如果说你拉了几百米，这个我个人觉得还是在一个 reasonable 的范围的啊。当然你要算那么精准是很不容易，因为它拉线的时候它的路径不是每个都一样。当然邱总他虽然是群主，可他。 他有些地方这个建了，他走共管的地方要一起拉，可是他的来源不一定是同一个来源，所以说他有些从这边走那边走，他不是每一件事情都估的那么一样，到最后这个头是估算那么精准，所以稍微有一点的。当然这个地方可能施工处这边还是要虚心的再去看看这个问题的啊，我们也不希望是说你线那么长，然后剪掉也是浪费国家公帑。 这样，所以我想这个地方，施工处还是要虚心接受去检讨的事情。报告主席，那龙门电厂在这边解释一下那个，就说明一下红卡挂卡的是一个情形啊。那因为这一个记录是，原能会在查7月到今年9月的一个事情。 那我们公司也因应这个所谓的结构性改善这一块啊，所以我们从9月15号以后，已经把负责测试跟运转的这两批人全部完全的分开来，然后归属不同的主管在管制啊。那对于红卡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现象，其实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应现场测试的那个状况，因为一边施工一边测试，那个混乱的状况是比正常运转中的电厂要高很多。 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就当时就允许这个测试主持人啊有一个暂销卡的动作。他虽然挂了他的这个测试范围内的红卡，但是因为他要测试的时候，他可以暂时把某几张卡消掉，然后进行他的测试。这是在9月15号以前我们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措施。但是也是下面讲的哈，就是我们对这个暂销卡。 这个暂销卡的部分哦，并没有一个很严格的管制，所以那个在查证的时候就有说某一个系统某一个阀应该有4张，结果只有3张的记录哦，有这种情形发生。那我们品质组其实也去现场查过很多次，它有现场挂卡状态跟电脑管制状态不符的情形啊，这就是暂销卡的情形。但是这种问题我们都已经解决了，就是有关暂销卡的部分，我们已经。 就是有一个比较严格的规定，所以在9月30号以后，全部都改正了。
就跟运转中电厂一样。以上报告。好，谢谢。那个蔡委。